是啊。三哥，你快看，比比东在做好事啊！真是的，治水这么没有公德心，垃圾桶倒了都没有人扶。比比东，想不到你还是挺有责任心的嘛，我们来帮你一起弄吧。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来就好了，都是垃圾怪脏的，你们快去上学吧，不要迟到了。唐三、小五，你们两个有没有在这里看见一个钱包啊？比比东，你一定看到这个钱包了吧？这垃圾桶怎么倒了？叮叮叮，这竟然有个钱包。嗯？啊，这，嗨呀，刚才我就想叫你的，正好你就过来了，看看是这个吗？谢谢你，比比东。二龙妈妈，下次不要这么专心的看手机了，不是什么人都像比比东这么好心的。比比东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对对对。小丁，我们走。啊，我手上的戒指呢？肯定掉这里边了，都是因为找钱包找的，你们说这怎么办？那比比东，我们帮你找吧。这还差不多。不用不用，都是垃圾怪脏的，我老大自己找就行了。小朋友们，比比东的做法值得我们学习吗？如果你们捡到钱包会怎么做呢？留言告诉我吧。